记者李少玲综合报道。48岁日本女星工藤静香和老公木村拓哉热爱冲浪，皮肤常年受烈日摧残，出现严重裂化。近来小女儿光希强势出道，她刚起星妈后，老脸逐渐回春，打扮还大走少女系。工藤静香不让女儿专美于前，近来打扮越来越年轻。11日在 Instagram 晒出遛狗照，她戴住鸭舌帽，身穿条纹短 T 搭配牛仔热裤，露出纤细长腿，遛狗 look 获众人网友称赞。眼尖网友发现，工藤静香似乎只有脸蛋回春，她膝盖的皱纹十分明显，遭魁掩盖不住年龄，保养脸忘了保养膝盖。工藤静香热爱冲浪，皮肤常年受烈日摧残，出现严重裂化。翻摄自网路，工藤静香近来脸部回春，整个人少女味十足。翻摄自 Instagram, 工藤静香遛狗 look 获众人称赞，但膝盖的皱纹却相当明显。翻摄自 Instagram, 工藤静香左日前获杂志邀约，与女儿光希右赴巴黎看秀。翻摄自 Instagram。